两个牛肉炒面加辣，一个韭菜水饺，11:45，可以。台北巷弄这间东北餐馆，过去一到用餐时间，人潮络绎不绝，但现在受到疫情冲击，餐厅无法内用，只能外带，生意大受影响。生意还是下降了80%，生意下降80%啊？对，还有以前就这种订单，我基本上能排10天以上。最牛的一个月的时候，我曾经排过一个月15天，一个月就是一个半月之内，就是没有位。讲话带点卷舌口音，个性直爽的杨波来自中国大陆东北。谈到这一次的疫情，他也觉得很无奈，两个月的订桌全部退光光，为了生存，有些坚持也得放弃。我不想我的菜去做外带，因为说菜它的品质和它的品尝寿命有一个时间点，超过那个时间点呢，它就会下降一个档次，你时间越长啊，你就掌握不了它外带的很多品质。现实的考量让他不得不低头，相较于之前高朋满座的盛况，现在空无一人，只有宠物大白鹅呱呱整天逛大街。为了分担压力，太太陈文慧也手不停地包着水饺。其实我前一两天才大吵一架。真的？嗯。为了钱吵吗？对啊，他只要赚不够用，这个月不够用，他就会觉得心情很，对，就会觉得很烦躁。因为想说上一波疫情才刚过，好不容易稳定下来，才刚稳定一个月又来了，而且还比之前还严重。经济的重担压得夫妻俩喘不过气，就在这时候出现了生命的贵人，让杨波感受到满满的正能量。因为我那个生意很差嘛，所以说房租没有按时的汇过去，在我那个过了大概4天的时候，我才把房租给他汇过去。然后我就跟他说声对不起嘛，我说疫情的关系，这个钱真的是，凑不到嘛。我说晚了4天，完了房东就回我个简讯说，那个不好意思，他我也看晚了。他说我本来是要免你5月、6月的房租，他说既然你5月汇了，那我就免你6月、7月的，希望在这疫情当中呢对你们有帮助。小姐是五合芹菜吗？对，是。回去滚水以后要煮8分钟，虽然疫情现在每天电视都报的是这样，可是还是人间的温情在很多。然后我们不只是同乡，还有台湾的人，大家都是很善良的，大家一起团结起来，就会把这个疫情抵抗过去。老板加油，不要怕。您就说男人有泪不轻弹，可是男人也会哭。就是说没有说眼泪成串成串的，可是眼眶就会红，就有那种想法，马上就让你特别激动，你知道吗？